力道，魔焰宗龙井羽少，飞剑堂陈兵前来论刀道。你们可千万不能高兴得太早了，最为棘手的3个可还没上台呢。嘿嘿，长老们都在啊。哎，吃苹果不？多谢师祖，好意我们就先领了。老婆，吃苹果吗？不吃。嘿，老婆，需要我给你按摩吗？不需要。闭嘴！嘿嘿，在女帝面前皮啥也不说了，师祖牛逼呀！是幽魔宗的夜影，不知道他要论的是什么道啊？老婆，你快看啊，那男人长得和女人一样，该不会是个娘娘腔吧？我去，这不是魔焰宗的那个帅空师祖吗？他怎么在这里啊？你算了，不和你一般计较。呵呵，各位，我夜影不论3000大道中的任何一道。他不论道，那他论什么？我论什么是道。这也真是够狠的，居然问这么刁钻的问题啊！莫非整个魔焰宗的弟子就没一人能回答我这一个小小的问题吗？什么是道？这么简单的问题，不知道有啥好奇怪的。我去，叶青哥，你又来这招，你给我等着！是师祖，师祖登场了。哦，这位魔焰宗的师祖，你要来回答我的问题吗？这是自然。那我问你，什么是道？这么简单，真不知道是怎么困住你们的。只会耍嘴皮子罢了。这传奇师祖还真有些意思。道为何物？今日我便告诉你什么是道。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你在说什么？唉，没文化真可怕呀！多读点书吧，读书真的很重要。这个家伙一定是在装逼呀！好气呀！但我的确不懂啊。按照你这样说的话，我们听不懂，岂不是和没说一样？那你听好了，接下来我便告诉你什么是真正的道。哦，那我洗耳恭听了。以此类推，何为道就不用我一一解释了吧？哈哈，我见道达到了略有小成的程度了。我也突破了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啥？我突破了？师祖真的是神了！唉，之前师祖一句话就破不少圣子神子道心，如今竟然能一语解百惑。是啊，我魔焰宗有此祖师，简直是福气呀！哇，貌似还真被我猜中了。你惊讶了论道台众人，奖励技能卡帝皇一击，可发动帝尊境巅峰强者的一击，发动之后技能卡作废。嘿嘿，这玩意不错呀，这绝对是一个无敌的技能啊！夜影，如何了？宗主，让魔焰宗的师祖给搞砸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们随后就到。能说又如何？待会儿走着瞧。在下凌天宗凌风，请师祖赐教。你要论何道啊？剑道。哼，剑道，嘿，正好来试验一下这剑意武学的威力。凌风最擅长剑道，不知道师祖能不能抵挡呢？3元剑，这可是玄阶级别。师祖，你的剑呢？我没剑。
没剑咋论剑道？师祖，我有好剑。师祖有我的，顺便给我签个名。不必了，虽然没有实体剑，但我有别的剑。我去，这是灵气化剑！师祖，我认怂了，这论剑道我菜的不行啊！就不打了？不打了。幽魔老人，既然来了，何必躲着像个老鼠？叶青哥，今日不止我一人前来，诸位都出来吧。那是，这自然江上幽冥老魔，那是5位地尊境强者呀！ 5位地境尊强者，老婆能敌吗？